在数年前，美科学家发现一颗与地球气候相似的行星。为了与这颗星球取得联系，宇航局启动了一项名为灯塔的公开计划。为此，他们在夏威夷建立了信号传输装置，再由卫星将发出的信号传递到目标星球上。然而，项目启动的时候，就有科学家做出预言。 If there is intelligent life out there and they come here, it's going to be like Columbus and the Indians. Only we're the Indians. 只是权力掌握在激进派手中，他们不顾计划是否会存在风险，只管不断的进取和探索。 如此信号发送持续了数年之久，终于在某一天，宇宙中出现了一团急速掠过的物体，而它前进的目标方向正是发射信号的地球。只是这团物体在靠近之际，它居然一分为五，而这一幕正好被宇航局给侦测到。当下令发射信号的男人看到这一幕，他也不禁开始后怕了起来。